大家好，我是徐大鹅。哥们，现在我不推荐大家再看贴吧了。以前的贴吧确实有很多价值营养的东西，但是现在的情况大不如前。现在贴吧里有一大堆的推广水文，内容质量严重下降。有些粉丝都找我说，他们在贴吧被水文骗了，头脑一热就买了推荐的款，结果发现根本不是那么回事。我特意下载了贴吧搜索了一下，真的水的要死，每个相关的吧都被各个商家霸占了，根本找不到真实可靠的评测和推荐。贴吧的环境现在真的很恶劣，我有尝试在几个吧发了几条中肯的评价，结果被秒删拉黑，这说明贴吧的管理已经完全被商家控制，真实的声音根本发不出来。这种情况下，贴吧已经失去了它原本的交流和分享的功能，变成了商家的推广平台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大家很难找到真实有用的信息，反而会被误导。哥们，鉴于贴吧现在这种乌烟瘴气，大伙儿要是想找靠谱的信息，建议另寻他处。比如可以关注一些专业的评测博主或者论坛，这些地方的信息相比更加真实客观，或者可以参考一些知名电商平台的用户评价。这些评价虽然也有水军，但总体上也有一定的参考价值。总之，不要轻易相信贴吧上的内容，多渠道获取信息，才能做出更明确的决策。